看到吗？感情摆在这里了，是不是宝贝？哎，来，我那个头今天怎么剪的头发那么光了吗？来，快点啦，快点啦！啊，你个乖乖啊，宝贝啊！来，跟上来，跟上来，跟上来了喂，跟上来！一鱼传三代啊，我的哥啊！人手一台菜啊，来！感谢关注的朋友啊，感谢关注的朋友，感谢大家！张无岁高礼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！别的能不能会？别的人能不能会？能啊，大哥能啊，能啊，怎么不能？可以喂啊！我原本一开始我也以为喂不了，上次从抖音来了一个粉丝，在这里喂，他们也来了。以前不来哦，现在来了，来了2位了。以前从一林博白上来的2位粉丝来喂，他们不来。后面有一位从南宁这边，我们本地这里过来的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。哎呀，这些鱼能不能吃啊？能吃，但是我已经不舍得吃它们了。草鱼怎么不能吃？草鱼当然能吃了嘛，但是我已经跟他们有感情了，有感情了，不舍得吃他们了。先把他们养的肥肥一点先吧，养干把他们养到老去，养到我老去。快点来，快点来，宝贝宝贝，跟上来，跟上来，宝贝，跟上来，点点关注，哥姐们点点关注啊！你们来来来，快点来，快点来，跟上来啊，我的乖乖啊！我的个乖乖，来宝贝，跟上来了，我的个乖乖啊，跟上来了，跟上来，跟上来了，我的个乖乖，跟上来。哎，宝贝，来来来，达摩兄弟，你人机不要冲一波啊！5毛你都没有啊，你哥，快点冲上来！是不是兄弟？是兄弟，赶紧上起来，快点，帮我把人气冲一波！快点啦，快点啦，宝贝啊，快点啦！跟上来，跟上来啊，宝贝啊！跟上来，跟上来！哎，我的个乖乖啊！跟上，跟上，跟上！沙士主播，请你示意啊，达摩兄弟啊！在不在南宁啊？在不在南宁啊？感谢关注的朋友啊，感谢关注的朋友啊，在不在南宁？快点啦，快点啦，快点啦，快点啦！跟上来，跟上来，跟上来，跟上来！我的个乖乖，跟上来！摆好队，摆好队，摆好队啊！
怎么我才寂寞？